sample， 那因为这个 sample 的话，我已经改过很多次，然后呢，刚开始上面没有太多的注解，后来我把这注解加上去让大家参考，所以将来呢，各位哈可以按照这个注解去了解哈里面的内容。那比较会有问题的话，大概几个地方我稍微提一下。第一个就是说，刚刚早上有跟各位提到，比如说你要不一样的资料库，其实你只要修改这个地方。好 ，my connect open 后面的话，它是一个，比如说连接的资料，这个驱动程式，或者是说你用 OLEDB 用那个一个物件的方式去存取，都可以，或者是什么 ODBC 啦等等的。那 data source 的话，你有可能是一个档案，也有可能是一个网络的一个连接，诸如此类的。所以如果各位要了解这部分的话，哈，有个网站哦，其实还蛮不错的。这个网站哈，里面已经都。帮各位做整理的这个网址的话，就是叫做什么 www.就是一个 connection tree 加 s， 这个 connection tree 呢，实际上 connection 我想刚刚程式里面有嘛， connection 就是一个连线的一个物件，对不对？那 connection tree 的话就是说字串，连线的字串，就是我们 open 后面那一串就是所谓的 connection tree。 然后因为呢有各种不一样的资料库，所以呢它后面加 s，那里面包含各式各样的资料库，有哪一些呢？哈，这个网址的话 ，connection 啊 ，connection 实际上就是指的是刚刚我们那个程式里面的那个，有没有？这边有一个 connection， 这样就 connection 啊，这个就指的是 connection， 这一串其实就是 connection tree 哈。那 connection tree 加 s 哈，点 com 这个网址哈，进来之后的话，各位可以看到啊，里面包含就像 SQL Server 2012、2008、2005哈，然后呢 ，SQL Server 的2000。等等的 Oracle 哈，然后呢 MySQL 这个我想都很常见的 S400 哈，然后那个 IBM 的这个 DB2 哈，或者是说我们有用到，我们现在刚刚用到的是 SS， 那你可以看到 SS 的话在底下，甚至如果说你要把 Excel 当成是资料库，其实也是可以的哈。那比如说我们这地方有 S2007， 你可以把它点进去看一下，其实我基本上是参考这里的。有没有这边有个 standard 的一个 security， 就是一般性的哈。那实际上呢，我是这就是其实就是这一行嘛，有没有？就是叫做 provider Microsoft 点什么呢？有没有？那这个 data source 后面这一串呢是一个路径。那路径的指定的方式哈，这里是用一个绝对的路径嘛，什么 C 冒号斜线，然后哪一个 folder， 哪一个资料夹，在哪一个档案。可是这种方式的话，很容易怎么样呢？很容易写死，写死之后你换一个路。